奉劝大家不要买越野车，不要买皮卡，更不要买角斗士。目前也开了3万多公里，就这油耗，谁受得了啊？节假日高速费不免，最主要的是还得面临1年1审。关税的事，我想大家都听说了吧？这以后零配件和维修，这得多贵？也许这些你们觉得都不重要，但它的异响真的非常大。来，你们听一听。梦想仗剑走天涯。这什么情况啊？要不我们再听一下。年少的情动有钱情话，如今你四海为家。现在卖车还来得及吗？我不管了，谁要谁拿走。